多适龄儿童的家长他会有这样的困惑，说哎，我究竟怎么样才能够发掘我孩子的兴趣呢？姜老师有什么好办法吗？各位安泽还有男子，其实我们节目给出了一个特别好的事例，你看刚刚我们回顾的这几个优秀的小朋友都是从家人那里获得的灵感，所以家长啊，如果希望自己的孩子能够找到他的比如说天分，或者找到他的特长，或者你希望他学什么学有所成，家长要做到两个最基本的点，一个呢是你自己会的东西你希望他学，那你就要言传身教，而且不是用小鞭子抽着说啪不学打你哦，不是这种方式，这种小朋友会抵抗的，就是我就在干这个事儿，我干的时候就很开心，你要不要一起来玩啊，小朋友自然就上来了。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还可以教他，就如果家长自己特别懂踢足球，那么点拨小朋友的时候，小朋友成长的就很快，少走很多弯路，同时还有一个特别宝贵的作用，增加亲子关系，这是第一。第二个呢，就是千万不要有太大的幻想，你有什么条件就给孩子提供什么样的支持条件，不要什么都来，弄一百种孩子让孩子选，其实这个不太好，孩子压力很大。就是他如果想弹钢琴了，哎，留着别卖，让他弹，对吧？他如果想学魔术了，说你看那邓叔叔的魔术多好玩啊，我也想学，哎，让他试一试，给他买一些简单的小道具，万一他一变手法很好，有天分，兴趣来了就慢慢进步了。就是孩子会有一些感受性的东西，家长给够支持就好。